之间的迄个关系吼，毋是用笑来量的，就讲我甲这中间的距离，毋是用笑来量的，这是用啥？用特别的方式来量。有一句话真趣味，有人讲，有当时啊，咱感觉上远的距离是啥？是咱亲近的人。颠倒是亲近的人，咱的距离是上远的。哦，就迄关系吼，共款今仔日进度是讲到咱甲上帝的距离吼，意思讲咱甲上帝之间的距离到底是安怎？吼，咱会使来思想。啊，伫还未练诗进前吼，我大家三角分享伫诗篇内底吼，诗篇103篇11到12节咯，讲到这距离的代志吼，这距离的代志吼。这诗篇193篇11到12节讲，天离地有偌悬，伊的主爱，敬畏伊的人也有偌大吼。天离地，天离地吼，就天个悬度吼，悬度偌悬，就是上帝的疼，也是遐尼大吼。搁来一个东离西偌远吼，东甲西偌远，伊叫咱的过犯。离咱也有偌远，咱的罪过离咱偌远，意思讲，咱的罪应该是爱遮远的吼，袂使讲甲咱遮近的。但是上帝听是上悬的，吼，所以这一个距离的迄个意思，就讲中间的关系嘛。所以伫咱的今仔唱的圣诗内底吼，牧师所选的这两条圣诗，就是伫讲到这个意义伫内底。头一首是我心懊恼上帝。是安怎讲？这首是大家拢真熟的一条圣诗吼。伊的英文叫做 This is my Father's word 吼。我心懊恼上帝。这条圣诗，无论是倒一个倒一个教派，拢真爱念的台语、国语吼，大家拢真爱念的一条圣诗，啊，大家拢真熟。伊遐讲着拢，我心爱懊恼上帝，自然永外白吼。天地万有三角印下，懊恼伊大尊名。意思讲，咱甲上帝之间的关系是真亲的，吼。啊，这条圣诗是一位牧师所写的一条圣诗。这个牧师伊伫牧会中间，伊的教会是伫一个大自然的中间吼。啊，伊时常真爱去到哪？去到迄个伊教会边仔有一个湖吼，有一个湖，啊，甲一寡树木，伊真爱伫遐散步。啊，伊看到迄个湖，甲看到遐个树林。啊，真水！啊，鸟仔伫遐，也有大自然的花草伫遐，就感觉心内真体会到甲上帝伫地吼。所以，大家会去散步的时阵，伊拢会甲因太太讲：我要出去看天边的世界，吼，我要出去看天边的世界。这条信息就是伫讲到这，啊，伊内底有其实写遮侪26首的歌词伫内底，这是敢若扣着伊内底30个歌词，吼。30歌词，咱三角来做伙来唱一届。这条我想咱会使真紧的就甲唱起来。来，我心懊恼上帝，自然永远的白。一边来，我心懊恼上帝，自然永远的白。天地万有三。下，我一大尊名，就把长河追索，用强大海关锁，黑米一大关的人格，平爱公义交着，我是堕落兄弟。世间真难的白，风中回家应是出山，我一大尊名，铁水草木青翠，旁回归起的水，你看就来了。吹来，我大林啊！第三节，我是我老兄弟，天儿。
心可领导的家，那传的天自由，你的高背下最几个平安归给上帝。咱唱这条信息会感觉咱甲上帝遮近的吼，其实大自然就是咱甲上帝亲近的一个所在。来，咱过来第二首信息是321首。我主，我救主，我真爱得完全吼。咱每一个人无可能是完全，因为咱时常伫活伫罪中间，吼，咱时常会得到引诱。同款，咱甲上帝之间的距离，时常是因为即个罪的关系、引诱的关系，互咱甲伊决断吼。所以即个信息内底嘛是讲着讲，咱着爱避免遮个私欲，甲遐个罪恶的吼。所以即条信息是安尼。来，咱先轻弹一个，即条较罕的伫唱吼，来。求主甲我洗，互我白较赢洗。好，咱来唱一届吼，第一站。来，咱唱一届第一站，来。我主，我救主，我亲爱的完全，求你欢喜点的我心高兴我，我所有拢消毒，互我心清白，求主教我洗，互我白。se bekaya se chim bekaya se kyuju ka wa se ho wa bekaya se 第二站，我主我救主名在我的故乡，求你帮助我。无悔心结，但万事和我主，让我个危险，求主教我洗，和我白卡呀洗，白卡呀洗，清白卡呀洗，求主。se hoa be kaya se 第三站，我主我救主求你是温可怜，是我的那基可怜真假我是没马无人求托主。主教我洗，互我白卡呀洗，白卡呀洗，清白卡呀洗，求主教我洗，互我白卡呀洗。阿门。咱准备先三个做伙来祝贺。今仔日是台南新下医奉献主日，奉献地仔伫座位头前，请关心奉献。
请安静，同心来敬拜上帝，祷告。我的心渐渐专无听候上帝，我的拯救是对伊来，独独伊是我的石盘，拯救我的伊是我的关台，我袂大摇动。三甲来吟诗学老上帝，圣诗18首，圣诗18首，请起立。
使徒圣经做伙来告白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西路玛利亚出世，伊本着耶稣灵来受苦，变死的死埋葬无因故，第三日对死人中活啊，受病，打坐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名，伊要对咱来生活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灵同在教会，圣道的上好，做下面，肉体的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大家用启文15篇来应答上帝的话。启文15篇。上帝啊，你的疼袂改变，求你怜悯我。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过。我知家己的过失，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我伫母胎就有罪。你意爱的是内心诚实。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恩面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唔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求你互我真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拯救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的死罪。主啊，求你开我的嘴。你无爱生礼，若爱我欢喜献。上帝啊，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我满心感谢阿罗你，因为你借着耶稣基督救赎阮，赦免阮一切的罪，搁赐阮性命甲信心，互阮会使随时无惊吓来到你的面前。阮感谢你，当阮面对艰难时，你一直咧看顾、引带阮，赐互阮教业、通用的恩典，也互阮学习，袂使只有靠家己，爱谦卑、顺服、忍耐，专心倚靠你，成做一个主所欢喜喜爱的人。慈爱的天父，感谢你听教会，伫这个需要光明的时代，由你兴起上山教会，互阮活出你的真理，赢过患难甲魔鬼的攻击。愿你的国降临伫台湾，拯救台湾每一个灵魂，互阮会使得到真实的平安甲永远的福气。求主互阮有一个安静的心，来领受你的话。愿你的话
进入阮的心内，互阮会使得到帮助。阮生生排列以上的祈祷，阮只是也要照主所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声祈祷金讲。
请做伙来恭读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路加福音18章第9到14节。咱做伙来读。有我靠家己做义来看轻别人的，耶稣说一个比喻，甲因讲。有两人上殿要祈祷，一个是法利赛人，一个是抽象的。法利赛人徛地，家己祈祷讲：上帝啊，我感谢你，因为我无亲像别人劣势、不义、奸淫，也无亲像这个抽象的。我一礼拜禁食2摆。搁将犯所得到的10分抽7分。若是迄个抽象的远远徛咧，连徛目仰天也毋敢，敢当对兄讲：上帝啊，怜悯我即个有罪的人。我甲恁讲，这个人倒去伊的厝，得到亲做基赢过迄个人，因为伊若自高的要互伊卑微，家己卑微的要高升伊。请杨顺聪牧师讲道，题目是咱甲上帝的距离。陈牧师，刘兄姐，大家平安。而且真欢喜，我代表台南新南院的教职员生以及董事会向大家请安，以及说着谢。就是咱松山教会过去对新南院的听读吼。我实在爱了介绍我家己有当时大家误会讲我咧误会，我咧误会，我咧误新南院因为我伫遐教册，上时嘛做牧育长牧育长啦。一般大家叫做学务长，学务长，真欢喜，会当代表新南院，直接来甲大家请安。咱再来祈祷，你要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引带你的带领，阮诚做你的囝儿，阮诚做你真正的囝儿，来不是超找阮甲你的关系，保守阮今仔日。讲的甲听的，平平得到你的祝福，祈祷拢是靠耶稣名。阿门。大声我嘛要爱讲啦真欢喜拄着迄个所长老，我听过所国县长老，毋捌看过伊个人啦今仔日我看到人生做安怎安尼啦真欢喜啦，因为阮院长有讲起所长老啦，伫高等教育咱总会高等教育委员会中间，但是真要紧的职安尼我不是伫咱的长老教会中间发现到，咱的真侪人才啦拢分布伫真侪所在啦，咱来感谢咱长老教会要怎样来重整较好势这是咱应该爱继续努力的来，咱伫咱的生活中间迄个咱知即个距离是真要紧的观念对不对？这距离咱爱好使用啦像这个，咱来讲安怎保持距离，预测安全，对不对？这爱有一个距离你莫安尼无代无志甲接好落这咱的细语这是无好的距离距离。来，咱来看嘛一款距离来到遮我实在嘛足精进讲到是不是爱挂 mask 喙暗啦迄个华语挂口罩台湾你家听甲台湾真类似挂口罩挂口罩安尼感谢主即摆会使脱喙暗伫遮讲到无，我搁伫咧会爱上手爱上爱行者氧气筒来较有才调安尼即摆叫大家开放你随便挂喙暗无？无哟有的人担头，有的人摇头到底要怎办？有时担头，有时摇头，安尼较好两项拢来袂要紧拢来安尼基本上咱嘛要保持一款的距离来，
哪有需要牙幼儿经距离无？有无？有啊，需要啊。囡仔甲大人中间，不是讲好，我们的距离很远，好，咱距离真远。这是咱努力爱幼儿近的距离，敢毋是？所以嘛有一款的距离，要因为年岁，咱甲囡仔中间，咱甲时代中间有迄年岁的差距，咱就无要做迄个距离幼儿近，咱爱幼儿近啊，这嘛是共款，咱爱幼儿近啊，分享感情无和睦有说中间爱讲3种话，家己想，家己想，我无要讲啥物话，咱爱想，免互咱的距离会当愈来愈近，这是咱爱努力的，所以单位好了，单位咧讲毋通讲夫妻中间有名无实，有翁仔某名无翁仔某行，莫爱有翁仔某名，嘛爱有翁仔某行，安尼听有？做走无杂啦，有翁仔某名嘛爱有翁仔某行，那不是？即在讲起距离的问题嘛，距离的问题啦，后来，那呢？咱甲上帝关系咧，是爱叫我近，还是爱较远的？上帝足严苛，所以较远，还是爱较近的？咱的疑问去走出来，当然嘛爱较近的，敢毋是？咱甲主家诚做安那？上帝惊伊啊，毋是耶稣是惊伊啊，咱嘛是惊伊啊，敢毋是？咱来叫我近啦，后来所以咧，咱来看当然距离愈来愈近愈好啊，即嘛诚做安那？咱做基督徒所爱追求的目标，对不对？对啊，我有一个 question mark， 我是嘛甲大家讲，这是咱来努力的所在，敢毋是？今仔经文甲你讲啥？即个抽象的，甲即个安怎？法利赛人Pharisee中间，因白白拢祈祷啦都是对祈祷中间，才看出因甲上帝的距离远近啦咱看到耶稣咧讲法利赛人甲抽象中间，白白拢祈祷，都是较差遐尼济，差遐尼济到底咱对即个披露这是披露啦咱会当学习到什么物件伫耶稣的时代，即个巴勒斯坦。是建设基督徒咧，毋是咧，犹太教徒伊一日有3下祈祷时间，这甲回教徒真类似。坦白讲，犹太教甲回教徒足类似的，一寡习惯嘛真类似。早是9点，中昼是12点，下晡是3点，佮有伊嘛感觉讲伫圣殿内底比如讲来到咱上山教会，祈祷较省，甲上帝较近，咱会感觉安尼袂？咱嘛爱问呢。咱来教会要创啥？会甲上帝较近的呗，所以咧，伫即3时间，一个犹太教徒，伊真爱上殿来祈祷啦，所以较发觉，所以较会讲即幕啦，即幕，所以咱来看，咧讲起上帝甲咱近还是远，来咱来看Pharisee，即个法利赛人，这是对亚兰文来的，意思讲被隔开的。被分开的意思啦，伊原本的意思是安尼啦。当然过去嘛有咧讲，其实这是踢笑人的话那像新约时代讲，这基督徒基督徒是踢笑的话呢，那是到后来真做咱的阳光。过去嘛有这个味啦后来所以不过这法利赛人因彼此中间，因拢叫做谈判是同志，有称是称作圣的这帮人当时开始，有可能是南犹大国灭亡了后，伫巴比伦的时代开始的一批人。我来讲，伫主前第6世纪，这真早个已经有这批人伊到主前第2世纪的时阵，就是安那，犹太第2王国叫做马加比王国。这个王国时阵是一批敬虔、虔诚、遐爱国、护教，反对希腊帝国的爱国分子，原来是这批人。像是嘛对当时的祭司的阶级、贵族的阶级，叫做撒都该人提出批判，所以因受当时的百姓相当的欢迎。到耶稣时代嘛是共款，这批人
嘛受到相当欢迎。哦，政治上、宗教上的领袖，哦，原来因是蹛啊宗教的换新啦吼，所以伫宗教上有真大影响力。总是伫每一个角度，吼，因说注重律法的理论，吼，外壁看遵守律法，特别到耶稣的时代，吼，即款原来即款，我感觉圣的、尊敬的，渐渐煞无去啦，吼，无去，吼，较严重的亲像马太福音第23章，哪有时间咱对看吼，耶稣甲批判到讲到歹听，讲这人啦。像迄蒙阿波的蒙牌吼，蒙牌抹啊金丝时代底拢这死了骨头，这是足歹听的话，这他们讲是咧骂人的话，差咧骂人的话，耶稣用足严来讲起因的问题啦吼。后来，咱想，圣经中间即个法利赛人，耶稣咧讲即个法利赛人是真心向上帝咧祈祷吗？他们讲伊做主神，伊咧祈祷真有主神哦，主神毋是毋好啦吼，总是主神起做安那藐视人的形象，迄无叫做主神。问题点一只啦吼，所以咱来看吼，伊的内心接受家己，所以讲上帝上帝我感谢你，因为伊无亲像别人劣势这是英文伊拉叫劣势劣势，不义奸淫，无亲像迄个抽用的。我做有够好，无亲像迄个。讲这个无好啊！这不义原文的意思就是罗马啦，嘛像迄个罗马共款啦。咱来了解伫法律律法上犹太人是去禁食，只有赎罪日。总是要得到恩典，得到较济恩典，拜神嘛爱禁食。而且遐尼凡所有的十分之，这有虔诚这是足虔诚虔诚。其实，法利赛人敢是亲像安尼？毋是啊！来找耶稣嘛，真正法利赛人敢是？比如讲尼哥底母，这法利赛人法利赛人的头人还有这位保罗的老师保罗伊嘛是法利赛人，伊的老师叫做伽马列，是当时7个真要紧的。犹太人的列比其中一个，嘛好佳在，伊讲出真理的话所以当使徒伫耶路撒冷圣殿咧勇敢见证耶稣教我福音的时起来，对当时犹太公会讲出真理的话咱嘛袂记得保罗嘛是法利赛人，咱想保罗确实是法利赛人，毋是，伊后来去耶路撒冷较开始算法利赛人，伊出世是罗马的公民，无毋对，后来。咱来看咱搁倒来看所以咱来想一个故事最近台湾咧笑即个代志，敢知？我用讲笑棒球啦，过去叫做野球啦，对不对？有笑无？无拍算煞，迄个较不幸安尼啦迄个分数差伤济，无实在咱无较输人，无较输。意大利拢输人，后来咱再来看，去年11月打这，有出名无？好个，世界杯的骹球赛，这真正咱起笑，放假，我有阵时我嘛想，咱若棒球赢可能咱台湾放假一日的，有可能，因是安尼，阿拉伯战赢阿根廷是强国，伊捌得着几遍。冠军，这国家这边又个冠军可是伊这国家足奇怪，我伫阿根廷访问过，遐教学过因得冠军暴动，无得暴动，这有够食力啦！到底是要赢无赢阿根廷爱解决，咱一个还有一个台湾人住伫遐来，咱来讲起这个物件，这个骹球赛吧，足侪问题，伊。才10档的中间死这个9000几个人，这外一个劳工，有可能热胎，甲因咧起遮的骹球馆死毋知偌济劳工，烂死啊！你想，他们讲有热胎，你想这款的精神，
这个骹球赛，骹球赛本是毋是即款啊？骹球赛要创啥？全世界和平啊！这个友谊啊，较赢过迄个举刀举枪也烧台啊，对不对？有真要紧的意义啊！棒球嘛是安尼啊，互咱真正沉落来，敲出和平，这是阮来意思啊，真要紧的意义，敢毋是？好来，所以咱来看，咱来看。肃静和平运动，来，法利赛人原来本来是真要紧信仰更新的运动，对啊。骹球赛嘛是安尼啊，法利赛本身就是真要紧的信仰的更新的运动，有要紧无？真要紧。好来，咱来看，咱来看这安怎？这学习啊，甲上帝距离的运动啊，是啊，咱的教会嘛是共款咧学习即款的运动，敢毋是？好来，咱来看，抽用的呢？抽用是什么款人？抽用的税吏啦，税吏这真早在立议事帖的时阵，因是安怎？因是咧迄个执行抽圣殿税。圣殿税一批人总是到迄个罗马统治的时代，因毋是只有抽圣殿税，因有一批人专门替罗马政府服务。扣税予罗马政府，所以罗马政府通常对因的统治所在扣真重的税。路加因真侪故事拢咧讲起这，包括迄个不义的官，加减嘛咧讲起即款的情形。税已经真重啊，即批人可会当对犹太人中间，比如罗马政府讲，你甲扣一分个，伊通常会扣较侪分，所以莫怪安怎，因用当作叛国贼啦，叛国贼，咱嘛袂记哩，这亚撒该就是啊。伊原来伊的级数较悬，伊毋是普通的耶稣的学生马太迄款地方税、圣殿税迄款的，毋是，伊是替罗马人服务的，罗马人服务的，所以咱会当了解耶稣的时代犹太人将这人当作是啥？将行洗约翰迄个所以是安尼，这耶稣时代会抽用的，因接受行洗约翰甲耶稣的洗的道理来悔改，所以真趣味呢。耶稣说反倒真肯定因甲基督是接近天国的一批人啦，一批人。来，咱倒来看，来，这个法利赛人有真心咧祈祷无？有啊，伊足认真啊。伊敢无？伊自己3遍祈祷啊！咱有安尼无？但是我做事，我嘛问我家己，我自己3遍祈祷无？当个早暗拢爱。就是阮的神阿姨还佫早祷，就是还佫大礼拜，顶拢爱参加，嘛拢祈祷啊！祈祷是真要紧的工作啊！学生嘛有即款的活动啊！问题伫倒？历史不义甘言，这个。伊用这要创啥？凸显伊甲人无共款啊！伊问题点伫遮啊！伊咧凸显家己啊！总是伊是感觉真要紧的距离，显示家己要紧，但是毋是上帝所爱啊！上帝所爱毋是一款的距离啊！距离啊！来，咱再来看，咱再来看，到底伊的问题点伫倒？问题点伫倒？不过尽伊本来的责任啦，一个法利赛人无祈祷，敢会得袂使尽啦？伊是做这尽伊的本分啦，来，咱来看，咱继续来看，上界了解上帝心意，照你来讲，伊上界了解上帝心意啊，然后呢，离上帝上界近啊，叫人感觉离上帝愈来愈远。安尼，伊家己做义，用家己做中心，这是真困难惹着上帝的人，真困难。所以甲上帝的距离会愈来愈远。另外咧，咱来看下这抽用的，
外表看伊离上帝真远，总是有做感觉意识，让人离开上帝愈近，敢毋是？这嘛是上帝以爱的方式，敢毋是？来，咱继续来看，基督徒是啥物？咱咧讲基督徒咩意思？是基督脚步的人啊！照你来讲，要超做了解上帝心意的人，敢毋是？应该知影，爱学习主的一群人啊！来，所以咧，伫咱的生活中间，团契中间，咱要做啥物？团契生活，像教会生活，是毋是毋茫互咱甲上帝愈来愈近？即几冬咱台湾受到武汉肺炎COVID-19 的影响相当大。咱嘛习惯用online，上网络做礼拜。网络做礼拜真清楚呢。咱知即个讲了无好，换别台，说别台。听你爱听，看你爱看，有清楚无？足清楚。但是感觉介像欠过什么物件？安那？人甲人中间的关系愈来愈疏远，这个物件走出来，刘兄弟，咱台湾要开放啊！其实 COVID-19 带来，较要紧来讲起人甲人心理上的距离，咱有咧超找无？这是咱教会必须要继续努力的。咱的相信教会伫遮真久的时间，咱的这过无输啦，第2回无输我。真早就熟悉因为早无回过啦当然我是后辈啦，我会记我较早上伊的迄粒本我毋是台北新南医，我毋是啦都是捌上过较早大专的时阵捌带过迄粒本真趣味一个人啦真趣味啦伊会讲一寡笑话互阮听啦毋知讲大家听无我毋知来，教会是啥物？咱那使用这个空间啊！我来到台北我拢带一条，安怎？真济讲有家己土地教会真少，拢伫2楼、3楼、4楼顶悬啦，一大堆啦。咱咪讲，咱的教会这个是一个时间机会，咱来了解，爱敲吹，来甲了解上帝的心意，继续引带大家来敲吹这。但在伫咱的心中，学习，这个抽象的态度，学习，这个法利赛人本意是啥物？咱学习这个，毋是讲学习这个抽象的迄人乌白抽水，毋是这个代志，毋是，知影悔改的心有一款的意识，这毋是更较要紧嘛？较要紧而且我来介绍，趁这个机会来介绍台南新南医啦所以咱开始超做上帝的距离，上帝称做义，对祈祷开始，对悔改认罪开始，期待咱用这款的态度来面对着咱，台南新南医，是迄个1865年，迄个 James Maxwell， 这个马加国医师来，甲伊有关系。总是因为创设新南医的人，不过甲新南医未来有关系，咱来在台湾宣教是对南部开始，毋是北部，歹势爱讲南部开始，是医生，毋是牧师，所以伊特别甲英国母会申请是牧师，这个牧师无拍算，煞死伫南海的海中，紧诶，较紧诶，叫一个人叫我再介绍，叫做李修牧师。咱台湾第一个牧师叫做李修，当然荷兰时代歹讲，荷兰时代歹讲，迄400当前的，近代甲咱有关的是李修牧师，我要讲，等下我讲李修牧师的故事，包含因开始创设1869年，已经153当久，54当久，开始创设这个传道者养成班，这个台南新南的前身，所以算的已经153年。真久的时间，李老师其实讲起来嘛是台南新南医的老师啦，老师
所以对上较早是高雄的基后教会，毋知咱有去基后教会参观无吼？基后教会是咱台湾第一间教会，总是伊的教会原来的所在毋是伫遐，伊有搬线，不过伊有留一寡资料，咱若千里迢迢嘛去参观啦吼。台湾新南医嘛欢迎大家来啦吼。我也无记毋着，介绍咱上年教会上年万8个款啦吼，还是我记毋着，还是北京吼。即摆伫咧绿码头啦，伫咧重新来装潢，大概明年底才会完成。这是国家级支持的过程。因为传教士就是要伫遐无变，一直无变。超过时间是150天，150天左右。来，我来讲起水伫遮开始，1876年开始设立，这是台湾第一间大学。较早副社人叫做大学，就是台南新南医。我要介绍这位牧师，这位牧师是代表新南教育的一个精神的人。咱这新南教育较要紧是咧扭调人甲人中间的关系，要咱造就献身的人。这李辉牧师第一位。最近我开始咧学的资料，相当一个足丰富的资料。阮后来才发现到，原来1872年伊传马偕牧师、马偕博士。马偕博士上较早是伫迄个打狗上花，甲伊讲北部无人，所以带伊去到淡水定律，迄是李秀牧师。李秀牧师伊用宣教精神继续咧努力。因为我讲过第一位宣教师无来，伊是第二任，较紧就申请伊来，伊阵了去读大学，甲申请来到即个福摩萨所在。伊毋是安尼来听，伊去到地。咱若当以后，咱当以后照雨伞，咱淡薄宣教1875年就开始，伫当迄对定律照雨伞定律，伊是坐船毋是游艇毋是咧，毋是现代游艇，一个足简单的船因为路歹行，无路，差就无路，所以不得不为迄个我无记得为打到这潘宝船迄遐定律，伫遐开设。这是东部教会100年纪念碑，咱咧教会当去看这，这是照山附近，咱会当去参观。这敢若教会有意义，咧继续纪念这宣教师因的伟大，因的脚业，伊安怎样经营迄个教会，教会，这款的精神是新人伊所要训练的，一步一脚印，毋惊艰苦，毋惊艰苦。来到这个所在，所以巴克勒牧师共款，带日本兵，进入府城的所在，因为迄阵当时北部已经无野，北部总统叫做迄个唐景崧当今上走南部副总统叫做刘永福，刘永福听讲是化作是阿伯对安平港，所以府城有一个生意啦一个生意叫做阿婆浪港，有听过无？咧纪念伊啦，阿婆浪港。阮遐抑个有永福路，有够奇怪，个纪念伊浪港的款。这位伊是带日本人，因为迄阵迄个无军队府城作乱，台北城当时真乱。啥物人？日本兵乱，是遐啥物襄阳啦、广阳咧乱，家己迄兵咧乱咧抢。所以伊较紧诶，日本人入城，咱诶宣教士是做遮物件，包含黄宗伟第一任，台湾牧师黄宗牧师，有看毋甘愿，咱来到台湾新南医，全体看毋甘愿，毋是毋甘愿来，看了你甘愿，甘愿。遐有一个QR code，咱再看伊诶故事，咱讲起台湾人要安怎争取即个真实诶神学，在地神学，所以培育师资，等等有遮个计划，毋茫未来，学术上有造就，有决心。较要紧是啥？委身，commit，伫即个信仰个城，爱护台湾无私的奉献。较要讲是安尼，所以现在目的，所以咱拢现在是教会火车头个是安尼，要安怎训练这牧者，你会看到未来教会安怎？咱也需要继续赞助。甚至上较要紧是安怎？咱祈祷中间嘛，继续为着新南医代祷，无论台神台南新南医，像
台北新南医即摆改做台湾新南医，还是玉山新南医，拢不要紧，继续爱带倒，爱带倒，即个培养的师资培养的即个同学愿意献身伫即个土地边缘，所以台湾新南医即摆有两个体制啦，我这是真不幸我不是咧讲啦，讲台湾新南医毋知已经150几担要甲对一个政府立案啦。因为开始个大清帝国无可能大清帝国声音嘛，才不得已爱立案。其实较要紧是啥物？训练团到遮，一步一脚印，所以以前两个校校，这南新新南医，其实台南新南医简称叫做南新，这种共款的校校，这是立案的，立案，我只有立案2档，倒来说书基本上无爱立案。但是你当读2种学位，安尼有啦吼。你会当读南新新南医，嘛当读台南新南医。你会当读立案甲无立案的，做会读拢袂要紧。总是倒来说书，咱爱规总会馆，总会派，这个较要紧。我的学生较要紧是，你去爱抽签，你愿意对当然即马多元方案啦，但是袂爱抽签，拢爱抽签，那是顺服。你愿意对？去了对，无论天比海角，你拢爱去。我的学生嘛有伫对平湖的，可能去了迄个高雄中会平湖小弟因馆的嘛去遐所在，迄3冬久的中间，最近较倒转来，伫遐来磨练，伫遐尝试嘛观察，遐教会情形，所以期待较侪人为着这个事来带倒关心以及奉献。咱少主话我不是咧讲啦台北方便总是台湾新南医山顶啦要食较无遐简单。阮南新无问题阮的迄个台南的小吃很好吃，所以台湾台湾的小吃真好食小吃嘛小吃很好吃，所以台湾的小吃台南的小吃真好食欢迎来。方便，毋是方便，较要是伊时间久，培养即款的人，迄个较要紧，敢毋是？其实咱继续带倒，继续为着这来奉献，咱毋忙通过安尼持续来关心，嘛是咱的新南医，咱台湾第一间的新南医，150几冬来，上帝安那怜悯引出一间新南医，我相信。继续咱的学生我今年有即摆实在年限足快啦，毋是大学毕业时来读，阮真侪特别讲负责大学来读的，毕业来读的，毋是我毋爱绝对负责，毋是欢迎来，嘛年会真侪，愿意要读，拢来，欢迎来，毋惊你我打到呼吸的所在，台南的所在，台南的小吃莫袂记小吃很好吃，足侪物件，足侪物件，其实真侪物件我捌食过啦。拢食咧，甲大家报告，阮袂歹食，阮甲伊开去看，台南的牛肉汤，捌听过阮较早嘛毋知说啥物碗糕啦，伊甲食个袂歹食，温体牛啦，咱相信上帝继续运转，咱还有一个时间来看一下影片，好无？来看影片。大家平安，音乐是上帝非常奇妙甲美好的创造。感谢上帝，予我伫南城学习，我学到真好的教会音乐的专业，会当知影安怎甲音乐安排伫礼拜当中，互礼拜诚做芳芳的坐。毋望这个音乐礼拜会当诚做信徒诚实的敬拜，这个音乐
礼拜真做上帝的喜乐。伫台南新学院的学习，毋但互我的神学观更较开阔，伫学院中的生活，也感受到伫同学中间团结集体的温暖。感谢多多为着阮带导以及陪伴甲支持我来读神学院的朋友、亲人，有你的扶持甲关心，互我伫装备的过程中，通更较有快乐。感谢大家。大家平安，我是中明教会张家长老，我会来参加这个神学系的课程，是因为几年当前神学院和中部的教会有合办神学的课程，我家己也参与伫几年学期的学习过程当中，互我对圣经信仰的内涵有更较深入的了解。欢迎大家和我做伙来参与这么样有意义的课程。大家好，我是客家人我是永福教会园长老退任。这课程我已经参加有5-6年之久但是在这过程的内底，我就反省到，我过去可能无讲介清楚介完整来了解咱的信仰。我参加这个课程了后，我发现我对信仰更加明白。更加清楚，我借这机会我来邀请嘛推荐大家一定爱来上这个课。大家平安，我是宗教社工所1年级周明莹，我很喜欢在这里的学习，老师们的教学也让我们有很多的启发。在神学院就是要学习如何用神的角度去助人，这当中也修复了自己和家人的关系。现在我很享受在校园里的生活，谢谢你们。愿上帝祝福大家。大家平安。伫台南神学院修装备第2年，无论是伫圣经的研究、神学的课程以及牧会的实习，拢互我有得到足侪经验甲财目，以后会当真做牧会的帮站。伫2年的中间，也真做学生会的同工，伫这个学生会内面举办大大小小的活动，互咱全校的师生会当做伙团契。感谢教会兄弟姊妹对男性的奉献，感谢你为着神学教育的付出，会当互我，不管是硬体还是软体，拢有足好的资源。主内兄弟大家平安，真欢喜会当借着这个所在，甲咱请安甲报告。感谢过去咱对台南神学院的关心、带导甲奉献。台南神学院伫这个所在成立已经超过150年，通讲是台湾第一个宣教的所在，所以互人比喻做宣教的胎盘。咱拢知伫现代社会混乱，人的心需要改变。神学院是一个培养人有使命、培养人改变生命，而且受造就了去传福音一个真好真主要所交代咱的责任的所在。现在台南神学院的硬体、软体拢已经有真大的改进，包括师资嘛拢有真济真好的加入。欢迎大家来读台南神学院，嘛会当为着台南神学院继续关心、带导、甲奉献。多谢大家。爱命令人道给掠着花，喜爱人道彼此相惜。约翰福音15章16节。台南神学院，大家来到底。好，来，咱再来感谢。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阮来到伫你的圣会来敬拜，详细来体会你的国度，好亲像安尼保守我的教会，伫淡薄书，伫我的中心，引出内面日益进步，用光你的名，愿你享受伫阮的教会顶面，基督的克亚所名，阿门。
请做伙来读今仔日的金句，请咱做伙来读两遍。我甲恁讲，即个人倒去伊的厝，得着亲做伊赢过迄人，因为伊若自个的要互伊卑微，家己卑微的要过成伊。路加福音18章10。我甲恁讲，即个人倒去伊的厝，得着亲做伊赢过迄个人，因为伊若自个的要互伊卑微，家己卑微要过成伊。路加福音18章14节。三甲来经诗回应上帝的话，圣诗321首，圣诗321首，请起立。请坐。奉献，请庄博雅技师、陈秀娥技师、王恩信技师负责奉献。阿
请起立。请坐。教师报告。第2点，今仔日是台南新学院奉献主日，这派杨顺聪牧师前来讲道请安，多谢杨牧师，请兄弟关心奉献。第4点，小会定4月9号国外节联合礼拜中。要举行洗礼甲圣餐，要接受洗礼，嘛是有想要领捌信仰的，请陈美玲牧师报名。牧区消息。第1点，本教会牧师牧区小组事工，今仔日下晡12点半要举办小组长培训课程，欢迎兄弟参加。第2点，上年团契定3月22号礼拜3 10点要举办团契聚会，邀请徐同庆技师分享，请客友参加。遗体关怀，蔡英南弟兄的母亲蔡张翠碧姊妹3月9号蒙主温调。定4月1号礼拜6下晡2点，要伫云林永光教会举行告别礼拜。若要参加的，请兄弟伫1楼公布拿登记。到今仔日为止，也为着这个家族来祈祷。请牧师补充报告。好，咱来欢迎新来的朋友，咱欢迎陈南师、简妮福、简妮师和3位姊妹，欢迎恁。欢迎，请坐。好，伫遮补充报告就是，敢有兄弟姊妹伫咱教会碰见一地的物件吼，一地的钱吼，你若有碰见，你来找我吼。啊，若伫迄个网络做礼拜兄弟吼，你若有碰见钱吼，你嘛会来找我安尼吼，因为咱伫顶礼拜有捡着钱安尼吼。啊，若讲2礼拜拢无人来认领，咱就做奉献。好，这是咱来祈祷，咱来为着咱的世界台湾宣教师，为着今仔日台南新学院的需要来祈祷，为着咱教会建堂事工，甲咱所有的事工来祈祷，为着华因的姊妹宇文、齐云、甲舒迪是李医师、敏素姐的新妇，咱嘛为着廖世平兄伫病院来祈祷，嘛为着身躯欠安伫厝里疗养的詹启胜兄、石峰雄兄、廖金生兄、林崇孝兄、林鹤姐、高祖明长老、寿贤姐、道明兄、美容姐、明珠姐、阿秀姐、俊行兄、阿卡姐、赵雄兄、来富姐、邱菊姐、应轩张老师、邓妈妈、龚基姐、陈其雄长老、以李素梅姐、方梅姐、谢丁兄、明理姐、阿菊姐、国元兄、东龙兄、李雀老师、佑庄兄，咱为着这个名单来祈祷。啊，咱若讲这名单，咱感觉讲咱身躯较好势，会当对这名单摕落来，嘛请恁甲我讲，吼，我安尼当摕落来。好，咱即时咱开喙为着这个事来祈祷。主啊，来为着阮今仔日所听见台南新学院的需要祈祷，求求你陪伴这边为着上帝你的罗卜，来培养你的罗卜学院因的需要。主啊，恳求你保守阮的台湾甲世界，阮看见世界真侪所在有发生安尼灾难，主恳求你的怜悯，你的听透。主，阮也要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无论是阮的建堂事工，也是阮下遮事工，主恳求你拢来引带。
互阮所有同工会当同心合意做伙伫你的面前。阮也要为着阮的肢体来祈祷，恳求主你保守怀孕的姊妹，也恳求主你带领伫病院，也是伫处理疗养的兄弟姊妹，阮会当紧紧啊恢复健康。感谢。主，阮伫你的面前献上阮的感谢，阮感谢你，互阮会当来到你的面前做伙来敬拜，因阮相信，毋是阮敬你，是你敬选阮，所以阮极大的福气会当来成做你的囝儿。主，恳求你，就互阮遮的正囝儿，阮的祈祷会当通到你的面前。主，恳求你来怜悯，来听阮的祈祷。特别，阮要为着教会的集体来祈祷。怀孕的姊妹，恳求你保守；住院也是伫处理疗养的兄弟姊妹，也恳求你来看顾，互因紧紧来恢复健康。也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无论是阮的建堂的事工，也是阮遮伫运行的事工，恳求你拢祝福帮赞，互阮同工会当同心合意，也照着阮的事工，互逐日来教会，或者社区的朋友会当来认捌你。主，阮也要为着阮的国家来祈祷，恳求你保守阮的台湾，互阮会当伫遮真平安来徛起。阮的中南部也欠水的问题，恳求主降落你的雨水，怜悯即块土地。阮也要为着阮今仔日所听见台南神学院的需要来祈祷，恳求主为着即间训练你罗卜的学院来陪伴因需要一切，恳求你感动兄弟姊妹来替即间学校来祈祷来复现。主，阮也要为着阮的世界来祈祷，阮看见即个世界有真侪乱象，无论是国家之间，也是即个大自然的之间，主，阮看见真侪混乱，阮拢失去管家的责任。主，恳求你帮赞，互阮人类会当伫即时，阮会当来悔改，互阮会当怜悯，彼此怜悯，互相来帮赞。主，恳求你伫即个末世时代，搁较来引带阮，特别阮遮的基督徒，恳求你也互阮有勇气，会当来传福音，互阮四周围也未信的人。恳求你引带阮，阮也为着兄弟姊妹，阮新的一个礼拜来祈祷，恳求你怜悯带领帮助阮，互阮无论伫工作，也是伫阮的家庭的生活，伫阮的学校，也是伫阮的社区，阮拢会当为主做好的见证。阮安尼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这是来吟圣诗，圣诗402首。吟诗了后，请牧师就读，请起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